电影《我的少女时代》主题曲，作词许世珍、吴辉福，作曲 Jelly C， 编曲 Jelly C， 然后是小幸运田馥甄的歌。嗯哼，因为我对这首歌是非常的了解，所以当然就要来清唱了，哈哈哈！这个已经是超过了在 karaoke 上来唱，超过了一切是清唱的感觉，所以是，你懂那种滋味是什么样的滋味吗？你不懂的啦。我听见雨滴落在青青草地，我听见微风下课钟声响起，可是我没有听见你的声音。等着田馥甄表达我如何我姓名，爱上你的时候还不懂感情，离别了才觉得刻骨铭心。为什么没有发现遇见了你是生命最好的事情？也许当时忙着微笑和孤寂，马子推上太空中的流星。什么？人是理所当然的，忘记是随风里雨里，沉默默守护在原地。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紧紧靠着那么近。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，那陪我淋着雨，一幕幕都是你，一整部。让他真幸运你相遇，好幸运，可我已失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。这源着我看不到的天际，你张开了双翼，遇见你的足迹。我好像唱错段了，谁说？遇见你的，算了，我自己唱我自己的，不要跟歌词算了。遇见你的足迹，呜呜呜，那会有多幸运啊！青春是段跌跌撞撞的旅行，拥有着后知后觉的美丽。来不及感谢是你给我勇气，让我做回我自己。也许当时忙着微笑和哭泣，忙着追逐天空中的流星，人理所当然的忘记是随风里雨里一直默默守护在原地。原来你是我最想留住的幸运，原来我们和爱情缠紧靠着那么近，那为我对抗世界的决定，那陪我淋的雨，一幕幕都是你，一场不浪不乱乱喊，一场不浪的真心与你相遇。好幸运，可我还失去为你泪流满面的权利。再远再我看不到你的前世，你就看不上你的脸色。啊，什么了？遇见你的注定，我遇见你的注定，哇哦，哇哦，呜呼！才会有这幸运。我觉得我好像唱少了很多，他应该还有更长。啊，这首歌怎么这么感动？这首歌很感动啊，我要哭了。这首歌真的是，难怪这么多人听到这首歌会要哭哦，我也很想哭了，怎么办？嗯。为什么会这么感动？嗯，好了，那么各位，我们现在这就是跟我的
video 再直接剪，拜拜。我觉得我很呆逼，怎么办？不要 report 我，拜托不要 report 我，我真的觉得我很呆逼，拜拜。